今天给你们整一个连排的4套，我就要做到遥遥领先。今天给你们看一下，一套1万5，送家私彩电大冰箱，是不是遥遥领先？现在从这个进门，第一家，这个阿姨有2家啊，阿姨有两个全部都有房产证。然后呢，这一间呢，全部都是放农具的，就是仓房，放农具啊，乱七八糟的东西。所以说阿姨啥都不带走啊，就是没事，你不用怕，你就进这，还别上那些我们还忽悠人家呢。这是真正的房东啊，在这里。然后呢，你想想，你1万5，阿姨还把煤给你。所以说这个房子不贵，实话不贵，但是它有2个，它必须有2个在一起卖啊，不能说拆分。然后地面你看，阿姨全部做了硬化，板正的木地板。然后呢，这边小菜园，然后呢这边还有木材，这个有多少米木材一样？哎呀妈呀！要不我说的得给我2万5，你不给2万5，这屋能卖吗？你看我家这些柴火吧。哎呀，你就别扯了。不是，你看这多少柴火？这些也是你的是吧？都是啊，这都是我家柴火。这套房，不是这2套房，你们买到真的就是赚到了。从这里开始是吧？不是啊。哇，这里还没有结的柴。哎呀，不是，人家那些都是。这也是你的？都是啊，我家柴火。就是从这里开始。然后呢，从这里嘟一路过来，阿姨真的就是把房卖了，然后就走了，要不然怎么可能会有这种便宜、这种路给我们捡呢？是吧？从到那里，到那边全部都是柴火，外面是柴火。然后你看，阿姨也是个生活讲究的人，把它码得非常的整齐哦，不是说家里乱放啊干啥的。说是阿姨过的日子真的是那种非常精致的一种。这里，所以说柴火、燃料。这些阿姨卖房了以后呢，你们可以安安稳稳这里生活2年，应该是没问题，烧2年应该没问题吧？啊，以你的经验，你说这么多柴火烧2年有没有问题？这些柴火5年都够了，这得那个将近那啥，2万多还不得那啥呀？烧个5年啊？这那啥呀？你看这里都是万的。哦，对。所以啊，阿姨诚心想卖房，所以说也没有高价，咱们就是1万5一套。这一套呢，还有这一套呢。先给你们看看他家里哦，他家里收拾的干净，拎包入住。阿姨把东西也送给你们，你看阿姨是不是一个生活过得非常讲究的人？我的天哪，炉灶都搞得干净净，地板水井，然后呢，客厅，你们冰箱、彩电、大沙发。所以说阿峰做这个也要做的遥遥领先于同行多少。确实，你看冰箱、彩电、大沙发，我没骗你啊，还有火炕。炕是老热了，没看我给啥的，也是哎呀。啊，没。所以说阿姨是一个非常过日子的人。说实话，我说实话，真的，咱们东北这边的人。过日子真的就是非常的那种干净利索的那种，真的，我反正把院子能打理的那么干净，那么板正，你们看，全部都是。这一套房呢，这是因为他家是两套啊一起的，你们看，他这一刻呢就没装修了，因为他平时在这边就是这边之前现在已经没有住人了，他就主要是住那边，这边可能放点东西干啥的。你们以后要是来这边住的话，这边的话其实也没啥问题哦。你们看，这不是啥都有，对，只是说没有那个主屋那边收拾的那么干净。你们看井这个井也是有水的。这不刚要吗？要一门。对，井也是有水的。虽然说他家这个房没有隔壁那个房，但是因为阿姨的勤劳的原因，这个房他打理的也是相当的干净啊。你看这边其实住人也是没问题的，真的搬进来就住。是啊。所以说你们如果是买房的话，但是阿姨一个要求就是说她不想折腾，就是想2个房一起卖了，就是3万块钱。所以说1万5一套，这个房子是1万5一套。然后呢，隔壁还卖，这是第3家。等一下我们去看，先把阿姨家介绍好清楚。所以说今天视频可能会有点长。像呢这边还有2个仓房哦，这边还有煤，
我的天哪！你们想想，阿姨这把你是亏，不行，得3房5了，不行，不能反悔啦！不行，太阿姨这把多没了。阿姨这把是真的是亏大了，但是阿姨还有另外一套房啊，就在我家那边，那个房子呢1万块钱。如果说你们有相中的，到时候我私信我另外再给你们发个视频给你们看。我们先看他家这个屋，他们有3套房，阿姨家是土豪，3个房。我们先去对面，先去隔壁，先去隔壁。隔壁阿姨家现在就在这里，刚刚她这2家全都是阿姨的，然后呢还有这一家，现在在这边，同样的是1万5。你看他家的木材呀，家里的啥的东西，仓房啊，全部都在这里哦。我给你们看一下，这里仓库，他家也是，你看木材也是码的非常的整齐的，所以说这1、2、3全部都是，你看地面做的硬化。做的硬化，然后你看中间木地板，2边的小菜地，所以说也不会说他家不是卖吗？昨天他给我打电话了，等一下他说让我翻过去看一下，就是隔壁家把头的那个。没事，我先把你家的给先拍了吧。哎，我家那我跟你说哈，我带这bàn子，对呀，我家那个bàn子这bàn子这给你。屋里还有一个冰。这不，你如果说是在隔壁的话，你就是给3万也行。不要，你要是行就行，不行拉倒。哦，那没事，那我们先去看一下那边。你过来吧，从这过。从这过去是吧？我家这些办子就这里，就他家这里子这房。他房里面比较坏了。不给3万5，我不卖了啊。哦，行。阿姨说不给3万5就不卖了是吧？行，好。从这里过去，没事，我先跟你说，你家要买2万是吧？我就是，你看我这些办子，就是他家还更多呢。人家要3万5，不行。行，那我先不管，我先拍了。你是阿姨家2万，他家就变成了3万5。没有3万5不卖。你又不诚心了，阿姨。不是诚心，那太少了。行，我先往里面看。他家呢也是因为住了人啊，也是冰箱、彩电、大沙发都送吧，别说不送了，全送了。所以说这边这一套房2万，然后呢后边还是有菜地的，后边还有第二过去那个冰箱、彩电、大沙发，然后家里室内也非常干净，这也是带水井的。啊，对，没有水井，这个没有水井是吧？你要是打进我家这个旮旯底下那个啥，那个堵死了。哎，对，哦，砸一下就行。对，行，他这边他们3家全都是火墙火炕的这种房子，彩电在这里啊。所以说房子也都是比较小的，所以说如果说你们有几个家庭一起买过来打通了，还挺好的。房照都现成的房照，都改的行。房照是你们自己的名是吧？对，都个个的。行，好，那我先过去一下。先翻过来了，这边是把头的这一个他是好像过户吧，他不确定家里的那房产证是不是那种大红本了，但是他价格1万5，扣把头的这个，把头的这个呢就是院儿很大，院儿好大。他们因为没住人啊，所以说院子肯定就是没有他们那么好，但是他家有一个特点就是院子大嘛，所以说最好是这4套房一起买下来。4套房要买下来，但是他家的木材也是非常非常多的。你看从这里过来，他把这里后院应该是用来养鸡的。你看后边柴房啊、养鸡房啊啥的都有。室内格局是跟他2家是一样的，所以说也没必要去看，主要是看一下他家后面院儿。所以说4套房买下来，你看后边院儿，你看后面你们可以从这里
扩到那边过去一点点。你们要是想的大一点，可以那边是马路。所以说这几套房真的是相当哇塞，相当哇塞。但是刚刚看到那么多东西啊，第一个房东确实是他就觉得有点亏了，3万5要加5000块钱，因为他家的煤确实是多，兄弟们，不是也别人的房子，哎呀，我也不知道，我也不好说啥，真的。所以说，把头的一个是1万5，然后呢，隔壁的一个2万，那边一个3万5，连起来就是4套，其中有3套是确定是可以过户了，但是这一套呢，因为阿姨在远方，她因为太久了，她之前她跟我打电话说她的房子太多了，她也分不清这一套房子好像是红本还是那种小蓝本，所以说她要等回来才能确定清楚。但是她说低了1万5是肯定不卖的，她说就是这一套。低了1万5是不卖的，其实吧，如果说你们前面3套可以过户，但是这一套不能过户，其实我觉得吧，影响真的也不是，真的应该也不大，真的不大。到时候可以全部把这些东西打通，把这些围栏打通。你们比如说几个朋友啊，买下来就可以了。还是我们每一套房子定金是2000。所以说，如果说你们有确定想要了，你们就可以私信我。如果说是把这个把头的打通，然后呢，从这边到后院去，你们看，就非常的 OK。你们今天觉得我这个房子是不是遥遥领先？如果说这个房子可以的，价格还合适的，到时候在我屏幕区打个遥遥领先，行。卖房我也要卖到遥遥领先。我们现在刚刚外面来了啊，不遥遥领先了。我们现在这边全部是通水泥路的，这是最把头的那一个，他家的门从这边开，然后从这里过去。所以说你们要是觉得地不够重的话，你们看从这个马路这里，你们可以再往外面扩一扩。你看他们有扩了的，你们看地不够重的话，你们从这边扩过去，然后到这边开荒了，就是看着就附近就不那么荒凉。所以地面后面还是很大的，4套在外边。好了，兄弟们，开撸！然后呢，我们刚刚在这边拍视频的时候，然后呢，我们又一个漂亮的阿姨，我们路上遇到一个漂亮阿姨，她说也要卖房。我们先去看看她家里，但是她家的房子不能过户，但是相应的房子不能过户，肯定就没价格没那么贵。但是听她说，他家的房子收拾的非常板正，所以说那边4套在那边，然后呢，这个漂亮阿姨家在这边，我们去看一看。OK， 先到阿姨家了。第一个，他家是把头的可惜为什么你们以前买房都不过户呢？忧伤啊，真的是。仓房可以看吗？仓房没厂，都是那啥。你看仓房这边的东西，如果说阿姨你，对，他家还有大车库，哎，好房，没事你开门看一下呗。你看他家也是一样的，家里院子也挺大，前边你们看，里面住了人，应该也是沙发、彩电、大冰箱。然后你看这边的木材老多了，够你们够烧了，这个真的是。太多了，啥都有，确实啥都有。蹦蹦车那肯定不能卖，哈哈。哎，他家这个车库可以开过来。哇，你家这收的拾的真干净，你这是新装修的吧？那边睡觉的是吧？虽然说他家不能过户，这个是有点，哎。可惜了，真的是可惜了，有点可惜了，真的不能过户，真的可惜，我都隐隐感觉有点心痛。看他家多敞亮，其实你们那世家打通一样也是那么宽敞，但是前面就说没有他那么，也可宽。然后他就，我靠，我都不好意思进去。没事，我这个收拾的家里收拾也是非常的干净，就跟刚刚那个第一家的阿姨家一样的，收拾非常的板正。沙发、彩电、大冰箱也送吗？要那你看多少钱吧？你想卖多少钱？
我现在不卖，问题是。你现在不卖啊？我现在卖完上哪儿住去啊？我还那个啥。他要3年后是吧？哎，退休还得，妈，你别拍我呀！没事，你长得那么漂亮，怕啥？我都说你是漂亮阿姨了。这家你们要是相中了，直接就是告诉我是漂亮阿姨家，好吧？漂亮阿姨家。但是他家目前还没有想好，想卖呢，但是也还要2、3年退休。再考虑考虑吧，哈。啊，行，好吧。要是那卖的话，他家后，多钱呢？你要是他家后边还有，他家后边还有，哦，后边是这个样子的。行吧，你们有相中的就告诉我一声，然后我跟他去说。但是他家确实弄得好啊，家里面弄得好，有相中的你们给我一个价，然后阿姨现在就是可能觉得没有房子证卖不贵啊，卖不了多少钱，你们在评论区告诉我你们能出多少钱，然后呢我觉得合适，然后呢我跟那阿姨去谈，看看她能不能到时候就让给你们了。家里木材啊给你烧个好几年的，那边好多木材的，家里你们也看了收拾的非常干净。前个水房子，哦，前面水房子100多米深呀。这个是100，他家前边就有一口100多米的深井水，但是他家还有，就是他家还有水井的，不是说要有了水房就没有水井了，他就有水井的，就是这个样子了。外边也就是这个样子。有的是圆的，想种有的是，这都是圆的。种不了那么多啊，也种自己院就够了。这还是不宽敞。对，但是最想卖的、最实在的，就还是前面那阿姨啊，她家是确实实想卖的。你们过来给了钱，阿姨就能搬出去，然后你们就可以过来入住。所以说，另外2家可能没有他们那么强的意向。这个，你们把这个正主在这里。那得3万5啊。你就是说4万都没问题啊，我只是卖房，知道吧？啊，对。你要钱你得卖得出去，你懂吗？你不要老是说多少，你这个毛病得改。是你想卖房，你得钱你得卖得出去，卖不出去你就是说报4万报5万也没用而已啊。行，现在已经就是这个样子了。那个漂亮阿姨家，你们给个价，在网上给个价，我选最价高最高的，然后给你们。他家就是不能过户，可以直接跟你们说了啊。然后呢，那面那个就是那个第一家2家的那个是能过户的，第3家也是能过户的。所以说，房子今天就是这样子了，视频有点长，下期视频不见不散，拜拜。